第一课，滑冰很有趣。嘿安娜，滑下斜坡真是太有趣了。我知道，对吧？我感到非常兴奋，精力充沛。我也是，在这几天的假期里，我迫不及待地想一次又一次地这样做。绝对可以，这是一项非常激动人心的活动，白雪皑皑的景观增添了兴奋感。我同意，这是享受冬季天气并尽情享受乐趣的好方法。我很高兴我们决定试一试，这绝对是我们假期的亮点。绝对是，让我们充分利用这里的时光，进行更多精彩的冒险。绝对可以，约翰，我已经很期待我们的下一次滑冰比赛了。算我进去，在这个假期里，我们将留下难忘的回忆。这就是精神，让我们继续激动人心，充分利用每一刻。绝对可以，安娜，让我们度过一段美好的时光吧。第二课，我要去杂货店。嗨，安娜，我要去杂货店，你有什么特别需要的吗？你好 ，John， 是的，我们缺少一些必需品，别忘了牛奶和鸡蛋。注意，安娜，我一定要去拿牛奶和鸡蛋，还有别的吗？我们的面包也快用完了，你能去拿个面包吗？当然，安娜，我会在清单上加一条面包。还有什么我应该得到的吗？现在应该仅此而已，约翰，感谢你帮忙买杂货。不客气，安娜，我很快就会带着清单上的所有内容回来。太棒了，我将开始为我们的饭准备其他食材。再见，约翰。再见，安娜，我会确保不要忘记牛奶、鸡蛋和面包。第三课，我能带多少东西有限制吗？你好，安娜，我正在计划旅行，我想问一下行李限额，我能带多少东西有限制吗？你好 ，John， 是的，旅行中可以携带的行李数量通常有限制。我明白了，所有航空公司的限额都一样还是有所不同？行李限额可能因航空公司和机票类型而异。那么，我怎么知道我的航班的具体限制是多少？通常，您可以在航空公司的网站上或通过联系他们的客户服务来找到有关行李限制的信息。这是有道理的，我一定要查看航空公司的网站，确定我的特定航班的限额。这是个好主意，约翰。了解情况并做好准备总是更好的。打包有什么一般的经验法则吗？比如，多少才算是合理的金额？合理数量的行李通常包括符合航空公司尺寸和重量限制的手提箱或行李。我会在收拾行装的时候记住这一点，我不想超过限额并面临任何额外的费用或问题。高效打包并避免任何不必要的物品，绝对是一种不错的做法。谢谢你提供的信息，安娜。我会确保在限制范围内收拾行装，享受顺畅的旅行体验。不客气，约翰。祝你旅途愉快，享受旅途的乐趣。第四课，我听说日本的风景太神奇了。你好，安娜，我一直在考虑计划度假，
我听说日本的风景很棒。你好 John， 你说的绝对正确。日本以其令人惊叹的风景和自然美景而闻名。我一直想看到盛开的樱花，我听说它们令人叹为观止。哦，是的，日本的樱花确实是一个值得一看的景象，风景变得如此充满活力和风景如画。我只能想象，以如此独特的方式见证大自然之美，一定是一次不可思议的经历。绝对是，约翰。樱花营造出神奇的氛围，象征着春天的到来。日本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可以推荐赏樱吗？一些受欢迎的樱花胜地包括京都、东京和奈良，它们有美丽的公园和花园。这听起来很神奇。当我计划去日本旅行时，我会确保在行程中包括这些地方。我敢肯定，你一定会度过一段美好的时光，探索风景，让自己沉浸在日本文化中。我真的很期待，安娜。感谢您分享您的见解和建议。不客气，约翰。我希望你在日本度过难忘的经历，享受樱花的美丽。我很感激，安娜。当我回来时，我一定会拍一些漂亮的照片与你分享。第5课，你有什么目的地吗？你好，安娜。我一直在为我们寻找度假选择。你有什么想去的目的地吗？你好 John， 我也一直在做一些研究，在我们的预算范围内有几种选择。很高兴听见，安娜。重要的是要找到一个物有所值的目的地。绝对可以，约翰。我找到了一些经济实惠的海滩目的地，还有一些风景秀丽的山间度假胜地。海滩目的地听起来很放松，而山间度假胜的将带来令人耳目一新的风景变化。我同意，约翰。这取决于我们是想要悠闲的海滩度假，还是冒险的山区度假。让我们权衡一下每个选项的优缺点。你找到了哪些海滩目的地？我在墨西哥和泰国找到了一些经济实惠的选择，它们有美丽的海滩和各种各样的活动。墨西哥和泰国听起来都很吸引人。那山间度假胜地呢？有具体的地点吗？是的，我在瑞士阿尔卑斯山和科罗拉多落基山脉遇到了一些经济实惠的选择，它们提供壮丽的景色和户外探险活动。瑞士阿尔卑斯山和科罗拉多落基山脉将提供风景秀丽和冒险的体验，这是一个艰难的选择。确实如此，约翰。我们应该考虑自己的偏好和我们想要的体验类型。你说的对，安娜。让我们花点时间共同讨论和决定。我对我们即将到来的假期感到兴奋。我也是，约翰。我相信我们会找到既符合我们需求又符合预算的理想目的地。同意，安娜。这一切都是为了找到适当的平衡。让我们继续研究和讨论我们的选择。听起来像个计划，约翰。我期待着和你一起计划一个美好的假期。第6课，我一直在考虑单人冒险。你好，安娜。我一直在考虑单人冒险。我该如何做好计划？
你好 John， 听起来很刺激。要计划单人冒险，你可以先研究你的目的地。研究目的地是有意义的。在研究过程中，我应该寻找哪些关键内容？您应该寻找有关当地文化、景点、安全提示和任何必要的旅行证件的信息。这很有帮助，安娜。在确定目的地之前，我会确保收集所有必要的信息。太棒了，约翰。选择目的地后，您可以为旅行制定详细的行程安排。我应该如何去制定行程？我应该遵循哪些具体步骤吗？首先，确定目的地中必去的地方和活动，然后为每个景点分配时间，并计划您的每日行程。我明白了，所以我应该优先考虑我最感兴趣的地方和活动。没错，约翰，创建灵活的行程将使您能够充分利用自己的个人冒险。在计划单人旅行时，我还应该考虑其他重要方面吗？是的，重要的是要考虑住宿选择、交通和旅行预算。住宿、交通和预算都明白了，我会确保相应地计划和分配我的资源。这是个聪明的方法，约翰。提前计划将帮助您进行顺畅而愉快的单人冒险。谢谢你的指导，安娜。我现在对计划个人旅行更有信心了。不客气，约翰。我相信你会度过一段美好的时光，在你的个人冒险中留下难忘的回忆。感谢你的支持，安娜。我迫不及待地想踏上这场全新的冒险之旅。第7课，我一直在努力建立一致的锻炼习惯。你好，安娜。我一直在努力建立稳定的锻炼习惯。你的锻炼习惯是什么样的？你好 John， 你优先考虑锻炼真是太好了。我通常在早上做瑜伽。瑜伽听起来像是开始新的一天的好方法。练习瑜伽给你带来了什么好处？瑜伽可以帮助我提高灵活性，增强力量和减轻压力。它还能增强我的整体健康状况。这些都是很棒的好处，安娜。我有兴趣将瑜伽融入我的日常活动中。有给初学者的小贴士吗？对于初学者来说，重要的是要从适合初学者的瑜伽课或教程开始，专注于正确的对齐方式，并倾听自己的身体。我会记住的，安娜。你有推荐学习瑜伽的特定资源或应用程序吗？有很多很棒的资源可用。一些流行的学习瑜伽的应用程序包括 Yoga Studio、Down Dog 和 Daily Yoga。我去看看那些应用程序，安娜。您还有其他喜欢的锻炼或活动吗？除了瑜伽，我还喜欢在公园散步或慢跑，也喜欢在家做力量训练。将散步、慢跑和力量训练结合起来，听起来像是一个全面的例行活动。我也会考虑添加这些。这是个好主意，约翰。混合活动是件好事，这样可以让你的锻炼变得有趣，并针对不同的肌肉群。我很欣赏你的见解，安娜。我现在有动力建立稳定的锻炼习惯。我很高兴听到这个消息，约翰。记得逐渐开始，
倾听自己的身体。一致性是看到结果的关键。我会记住的，安娜。感谢您分享您的日常锻炼计划并提供指导，这就是更健康的生活方式。第9课，我正在考虑做冰沙。你好，安娜，我正在考虑做冰沙。你建议使用菠萝、芒果、香蕉和椰奶吗？你好 John， 这个组合听起来很好吃。菠萝、芒果、香蕉和椰奶可以制成清爽的热带冰沙。我很高兴你这么想，安娜。我应该添加任何其他食材或甜味剂吗？你可以加入少许新鲜的酸橙汁来获得浓郁的味道，或者如果你喜欢更甜的味道，可以加一点蜂蜜。酸橙汁和蜂蜜，明白了。我一定要把它们放进我的冰沙里。听起来很完美，约翰。别忘了将所有东西混合均匀，直到光滑成奶油状。绝对是，安娜。我会把它混合，直到它变成光滑的奶油状稠度。还有其他小贴士吗？你也可以加入少量冰块，让冰沙冰凉爽口。安娜，我的目标是冰镇和清爽。我会加点冰块来实现这个目标。太棒了，约翰！我敢肯定，你的冰沙会变得很棒，尽情享受。谢谢你的建议，安娜。我等不及要享受我的热带冰沙了。第10课，我想和你谈一件事。嗨，安娜，我想和你谈一件事。我正在尽力而为，但有时候悲伤会让人不知所措。你好 John， 我是来听的。有时会因为悲伤而感到不知所措，是完全正常的。请记住，你不必独自面对。谢谢你，安娜。找人交谈意义重大。有时候感觉悲伤太过分了，难以应付。我明白，约翰。应对压倒性的情绪可能很困难。重要的是要允许自己在需要时感受和寻求支持。听起来很放心，安娜。我可以通过哪些方法来应对这些压倒性的悲伤情绪？有不同的应对策略可以提供帮助。你可以尝试与值得信赖的朋友或家人交谈，参与自己喜欢的活动，练习自我保健，或者在需要时寻求专业帮助。我会记住这些策略的，安娜。与某人交谈并参与我喜欢的活动听起来像是一个不错的起点。绝对可以，约翰。请记住，采取小步骤并对自己保持温和是关键。需要时可以寻求帮助。感谢你的支持和理解，安娜。当悲伤变得过分时，我可以伸出援手，这让人感到欣慰。不客气，约翰。毫不犹豫地伸出援手。在这方面你并不孤单，我们可以一起度过艰难时期。谢谢你，安娜。你的话对我来说意义重大。我很感激有你成为朋友。这种感觉是相互的，约翰。朋友们在这里互相支持，尤其是在困难时刻，我们会一起度过难关。第11课，着装要求。你好，安娜。我想征求你的建议。当然，问题似乎出在哪里？你好 John， 我是来帮忙的。你在想什么？好吧，我被邀请参加正式活动，着装要求系领带。
这不是我的风格，我已经有了。我明白，约翰。如果这不是你的风格，你可以探索传统领带的替代品，还有其他选择，例如领结或口袋方巾，可以为您的服装增添一丝个性。这是个很好的建议，安娜。我从来没有想过领结或口袋方巾，我会考虑这些作为替代方案。保持开放的心态并尝试不同的风格是件好事，你可能会找到适合你口味但仍然符合活动着装要求的东西。没错，安娜，我将探索不同的选择，选择符合我个人风格的衣服，同时还能满足着装要求的衣服。这就是精神，约翰。重要的是要对自己穿的衣服感到舒适和自信。绝对可以，安娜。感谢您的建议，也感谢您帮助我跳出框框思考，我很感激。不客气，约翰。我很高兴能帮助你。请记住，风格是一种个人表达，找到适合自己的东西是关键。祝你选择的服装好运。再次感谢你，安娜。我会牢记这一点，并做出反映我的风格和活动要求的决定。第12课，这里有哪些主要的交通方式？你好，安娜。我最近搬到了一个新城市，这里有哪些主要的交通方式？你好 ，John。在这座城市里，有一个全面的公共交通系统，包括公共汽车、火车和有轨电车。很高兴知道，安娜。我可以使用特定的应用程序或网站来浏览公共交通系统吗？是的，有几个应用程序和网站可用。一些受欢迎的应用程序包括城市的官方交通应用程序和其他提供实时更新和路线规划的第三方应用程序。我一定要下载官方交通应用程序，安娜。这听起来像是一个便捷的出行工具。这绝对有用，约翰。此外，出租车和拼车服务在该城市也随处可见。很高兴听见，安娜。得知有多种交通方式可供选择，这真是令人放心。绝对可以，约翰。根据您的需求和偏好，您可以为每种情况选择最合适的交通方式。我很欣赏这些信息，安娜。它肯定会帮助我更有效地游览这座城市。我很高兴能帮助你，约翰。探索交通方式将使您更轻松地四处游览和探索这座城市。感谢你的指导，安娜。我很高兴能开始探索和利用这里提供的各种交通方式。第13课，我最近一直在努力提高自己的体能水平。你好，安娜。我最近一直在努力提高自己的健康水平。你做什么样的练习？我听说复合运动可能是有益的。你好 ，John。我也专注于复合动作，它们可以同时锻炼多个肌肉群，非常适合增强整体力量和协调能力。一些例子包括深蹲、硬拉和卧推。这很有趣，安娜。我听说过那些练习，你还有其他推荐的复合动作吗？绝对可以，约翰。引体向上、弓步和头顶按压也是针对各种肌肉群的有效复合练习。我会记住这些的，安娜。
听起来在我的日常活动中加入复合动作对我的整体健康有益。当然，约翰，复合锻炼有助于增强功能力量和改善身体成分，它们也很省时。这是个加分项，安娜。我一直在寻找有效的方法来充分利用我的锻炼。John， 你有动力改善自己的健康状况，真是太好了。记得倾听自己的身体，从正确的形态开始，然后逐渐增加强度。谢谢你的建议，安娜。我会确保优先考虑正确的状态，并在锻炼中逐步取得进展。不客气，约翰，尽情享受您的健身之旅。如果您还有其他问题，请随时联系我们。我很感激，安娜。我会随时向你通报我的进展情况，这是为了一个更健康、更强大的未来。第14课，这个新应用程序的条款和条件。你好，安娜。我一直在仔细阅读这个新应用程序的条款和条件。是的，我已经对它们进行了彻底的分析。Hi John， 太棒了！在使用任何新的应用程序或服务之前，最好先阅读并理解条款和条件。我同意，安娜。重要的是要知道我同意什么，以及我的权利和责任是什么。绝对可以，约翰。在分析条款和条件时，你有没有遇到任何具体问题或疑虑？好吧，我注意到了一些关于数据收集和隐私的条款。我想确保我了解我的个人信息将如何使用和保护。这是一个合理的担忧，约翰。了解应用程序的数据收集和隐私惯例对于保护您的信息至关重要。绝对是，安娜。我花时间详细阅读了这些部分，以确保我对如何处理数据感到满意。John， 你能积极保护自己的隐私，真是太好了。如果您还有其他问题或疑问，可以随时联系该应用程序的支持团队进行澄清。这是个好建议，安娜。如果还有其他问题，我会记住的。了解情况比假设要好。绝对可以，约翰。作为用户，被告知会赋予你权利。很高兴你花时间仔细分析了条款和条件。谢谢你，安娜。对我来说，做出明智的决定很重要，尤其是在涉及我的个人数据时。感谢你的支持。不客气，约翰。我是来支持你的。如果您需要任何进一步的帮助或还有其他问题，请随时提问。我会的，安娜。你的指导和支持对我来说意义重大。再次感谢你的帮助。第15课，我一直在找一套新公寓。你好，安娜。我一直在找一套新公寓。是的，我本周末安排了几次观看，希望我能找到自己喜欢的东西。Hi John， 太棒了！查看多套公寓可以让你更好地了解可用的公寓，并帮助你做出明智的决定。我同意，安娜。在做出决定之前，请务必探索不同的选择，并考虑各种因素。当然，约翰，在查看公寓时，请务必注意布局、便利设施和位置等重要特征。这是个好观点，安娜。我一定要注意这些方面，看看它们是否符合我的偏好和需求。
对于您的任何具体要求或疑虑，例如宠物政策或停车位可用性，也是一个好主意。我会记住的，安娜。提问将帮助我收集所有必要的信息，以便做出明智的选择。这是正确的方法，约翰。花点时间比较每套公寓的优缺点，相信自己的直觉。谢谢你的建议，安娜。我会以清晰的心态看待观看，相信自己会做出最好的决定。不客气，约翰。我相信你会找到一套适合你需求的绝佳公寓。祝观众好运。谢谢你，安娜。感谢你的支持。我会随时向你通报最新进展情况，希望我能很快找到理想的回家地点。第16课，我一直在研究潜在的商机。你好，安娜。我一直在研究潜在的商机。我们在类似的企业中拥有良好的业绩记录。您对考虑创办新企业有何要求？你好 ，John。令人印象深刻的是，我们在类似的企业中拥有良好的记录。在考虑新的企业时，我会寻找一些关键要求。这些要求是什么，安娜？我很想知道，在评估潜在商机时，你会优先考虑哪些因素？好吧，一个重要的要求就是一个可行的市场。我想确保对我们计划提供的产品或服务有需求。这是有道理的，安娜。强劲的市场需求对于任何商业活动的成功和可持续性都至关重要。绝对可以，约翰。另一个要求是竞争优势。我寻找独特的卖点或使业务与竞争对手区分开来的方面。安娜，拥有竞争优势绝对可以使我们在市场上占据优势。提供有价值和独特的东西来吸引客户很重要。是的，与众不同是至关重要的，约翰。此外，我还考虑了合资企业的财务可行性和潜在盈利能力。财务可行性和盈利能力是至关重要的考虑因素，安娜。我们需要确保企业能够产生可持续的收入和利润。没错，约翰。最后，我还考虑了我们为支持新合资企业所拥有的资源和能力。重要的是要评估我们的资源和能力，以确定我们是否有必要的手段来有效执行业务计划，安娜。没错，约翰。通过考虑这些要求，我们可以增加成功的可能性，并做出明智的业务决策。我很欣赏你的见解，安娜。在评估新的商机时，有一套明确的要求会很有帮助。在探索潜在企业时，让我们牢记这些。当然，约翰。我很高兴看到未来会有哪些机会，让我们利用我们的经验，为下一次创业做出明智的选择。第17课，我最近经常旅行。你好，安娜。我最近经常旅行，我学到了一些宝贵的教训。根据你的经验，你能给我什么建议吗？你好 ，John。绝对是。我学到的一个重要教训是，旅行时一定要随身携带重要证件的副本。这是个不错的小贴士，安娜。在紧急情况或意外情况下，拥有重要文件的副本可以成为救命稻草。绝对可以，约翰。最好准备好护照、身份证、
旅行行程和任何其他重要文件的副本。我一定要这么做，安娜。最好做好准备并有副本，而不是仅仅依赖原件。另一个有用的技巧是将重要文档的数字副本保存在手机或安全的云存储服务中。这是个聪明的方法，安娜。存储数字副本可以提供额外的备份和可访问性。是的，约翰。万一丢失或被盗，拥有数字副本可以帮助您快速访问必要的信息并报告事件。我很感激你的建议，安娜。重要的是要积极主动，在旅行时采取预防措施，以确保获得顺畅无忧的体验。不客气，约翰。我很高兴能分享一些有用的小贴士。为了增加安全性，请记住将副本与原件分开存放。这是一个很好的提醒，安娜。我会确保将副本保存在安全的地方，与原件分开。太棒了！我希望这些小贴士能在你旅途中派上用场，约翰。尽情享受冒险之旅，并保持安全。谢谢你，安娜。我会记住这些教训，充分利用我的旅行。你的建议对我来说确实很有价值。第18课，我一直在查看我们即将到来的旅行的价格。你好，安娜。我一直在查看我们即将到来的旅行的价格，它们太棒了。好吧，你去做，我会打包一些必需品。你好 John， 关于价格真是个好消息。当我们能找到超值的旅行优惠时，总会让人松一口气。绝对是，安娜。节省差旅费用时，我们能够将预算分配给旅途中的其他愉快体验。绝对可以，约翰。收拾行装时，请务必随身携带必需品，例如适合天气的衣服、洗漱用品和任何必要的药物。这是一个很好的提醒，安娜。包装正确的物品可以确保我们在旅途中做好准备并感到舒适。此外，别忘了带上任何电子设备及其充电器，以及任何你可能需要的旅行适配器。对，安娜。为我们的电子设备充电并随时可以使用很重要，尤其是在我们依靠它们进行导航或通信的情况下。没错，约翰。最好装一个装有创可贴和止痛药等基本医疗用品的小型急救箱。我会把它添加到我的清单里，安娜。有了急救箱，可以让我们高枕无忧，以防出现轻伤或健康问题。最后，别忘了带上你需要的任何旅行证件，例如护照、签证或旅行保险信息。绝对可以，安娜。旅行证件是必不可少的，我们应该在出发前仔细检查，以确保有旅行证件。太棒了！现在我们已经涵盖了所有内容，我们可以专注于享受旅程，并留下持久的回忆。谢谢你的提醒，安娜。我会确保打包好我们需要的一切，让旅程顺畅而愉快。让我们一起度过一段美好的旅程吧。不客气，约翰。我也为我们的旅行感到兴奋，让我们充分利用它，度过美好的时光。第19课，我认为我们应该延长最后期限。你好，安娜。考虑到我们的工作量，我认为我们应该延长截止日期。Hi John，我同意。
由于我们需要完成的工作量很大，延长截止日期将使我们能够取得高质量的结果。绝对是，安娜。重要的是要优先考虑质量，而不是急于赶上不切实际的最后期限。绝对可以，约翰。通过延长截止日期，我们可以分配更多时间进行全面的规划、执行和审查。这是一种明智的方法，安娜。最好花必要的时间来确保我们的工作经过深思熟虑并符合所需的标准。此外，延长最后期限将为我们提供更大的灵活性，以应对可能出现的任何意想不到的挑战或修改。你说的对，安娜。有一些缓冲时间来处理可能影响项目的不可预见的情况，总是件好事。此外，延长截止日期可以帮助我们保持健康的工作与生活平衡，防止过度压力或精疲力尽。这是一个重要的考虑因素，安娜。照顾我们的福祉并保持可持续的步伐，对于长期生产力至关重要。绝对可以，约翰。必须找到一种平衡，使我们能够在照顾自己的同时提供出色的结果。我将与项目利益相关者安娜讨论延长截止日期的可能性。我相信他们会理解需要更多时间。这听起来像是个不错的计划，约翰。在与利益相关者讨论延期问题时，公开沟通和透明度是关键。感谢你的意见，安娜。您的观点和见解对于做出明智的决策非常有价值。让我们共同努力，取得尽可能好的结果。不客气，约翰。我很高兴我能做出贡献。我相信，通过我们的共同努力，我们将取得出色的成果。我们开始工作吧。第20课，我一直在考虑即将到来的旅行的交通选择。你好，安娜。我一直在考虑我们即将到来的旅行的交通选择。我更喜欢公共交通。这里的公交系统可靠吗？你好 ，John。公共交通是一个方便的选择。这里的总线系统通常是可靠的，但它确实有起有落。我明白了，安娜。你能告诉我更多关于总线系统的可靠性的信息吗？有什么具体的因素需要考虑吗？好吧，约翰，公交系统的可靠性可能会因交通状况和一天中的时间等因素而异。这是有道理的，安娜。我想重要的是要相应地计划我们的旅行，并考虑高峰时段可能出现的延误。没错，约翰。最好查看公交车时刻表，并留出一些额外的时间，以防出现任何意外延误。我会记住的，安娜。做好准备并灵活安排我们的时刻表，将有助于我们更有效地驾驭公交系统。此外，值得注意的是，由于频率和需求的差异，某些公交路线可能比其他路线更可靠。说得好，安娜。我们可以研究和确定以可靠性和服务频率而闻名的公交路线。绝对可以，约翰。提前收集信息并规划我们的路线，以确保顺利和及时的旅行，总是有益的。我很欣赏这些见解，安娜。公共交通可能是一种具有成本效益且环保的选择，因此很高兴了解公交系统的可靠性。不客气，约翰。我很高兴能提供一些信息。让我们充分利用可用的公共交通工具，享受我们的旅程吧。
同意，安娜。通过利用公共交通，我们可以获得更身临其境和可持续的旅行体验。让我们拥抱冒险吧。第21课，我一直在考虑下个周末的计划。你好 Anna， 我一直在考虑我们下周末的计划。你有什么具体的想法吗？你好 John， 好吧，我正在考虑探索附近的远足径，这可能是享受大自然和锻炼身体的好方法。听起来很棒，安娜。我喜欢徒步旅行，这是在户外度过时光的一种令人耳目一新的方式。你在考虑哪条路线？我听说有一条名为 Cascade Path 的小径，它以其美丽的风景和中等难度而闻名，这似乎很适合我们。听起来很完美，安娜。中等难度会很愉快，我们可以花点时间欣赏周围的环境。你知道这条路有多长吗？是的 ，Cascade Path 长约5英里，因此对于一日徒步旅行来说，它的距离应该是可以控制的。太棒了，我一定要带点水、零食和防晒霜。徒步旅行还有什么我们应该带的吗？最好有一个小背包，里面装有一些必需品，例如急救包、地图或路线指南，以及一部充满电的紧急情况手机。好主意，安娜。徒步旅行时，安全和准备工作非常重要。在我们出发之前，我一定要收集好那些物品。太棒了！我们还可以查看临近日期的天气预报，以确保我们的着装得体，并带上任何必要的额外衣服。这是个好观点，安娜。了解天气状况将有助于我们在整个徒步过程中保持舒适。我很高兴你接受了徒步旅行的想法，约翰。我认为这将是度过周末的一种有趣而充满活力的方式。绝对可以，安娜。探索大自然并通过徒步旅行挑战自我，听起来像是一个完美的周末计划。我很期待。我也是，约翰。让我们让它成为一次难忘的徒步冒险吧。我很高兴能和你一起上路。第22课，你对包装有什么建议吗？你好 Anna， 我正在为我们即将到来的旅行做计划。你对包装有什么建议吗？你好 John， 我的首要建议之一就是轻装上阵。携带更少的行李旅行可以使我们的旅行更加方便和愉快。这是个很好的建议，安娜。轻装行李可以使我们免于携带沉重行李的麻烦，并在旅行中提供更大的灵活性。绝对可以，约翰。另一个小贴士是带上可以分层的衣服，这样我们可以根据天气或温度变化来调整服装。分层是有道理的，安娜。它使我们能够灵活地适应不同的气候或环境，而不会过度拥挤。没错，约翰。带上速干的衣服也很有帮助，特别是对于可能涉及水或意外降雨的活动。说得好，安娜。当我们在旅途中需要清洗或擦干衣服时，速干衣服可以成为救命稻草。它可以节省时间，让我们感到舒适。此外，可以考虑多功能单品，这些单品可以混合搭配以打造不同的服装，这有助于最大限度地利用我们有限的衣柜。这是个聪明的方法，安娜。拥有多功能的服装选择使我们能够在不打包过多的物品的情况下，创造出不同的外观。别忘了带上必需品，
例如舒适的鞋子、洗漱用品和任何必要的药物。这些物品可以极大地改善我们的旅行体验。绝对可以，安娜。舒适的鞋子是探索的必备品，拥有必要的洗漱用品和药物，可以确保我们拥有所需的东西。最后，请记得查看我们将要去的目的地的任何具体着装要求或文化规范，这可以帮助我们妥善打包。好提醒，安娜。尊重当地习俗并遵守着装要求，显示出文化敏感性，并有助于我们融入其中。我很高兴你发现这些建议很有帮助 ，John。轻便又聪明的旅行可以使我们的旅行更加舒适和无压力。谢谢你，安娜。您的建议肯定会改变我们旅行的打包方式，让我们轻装上阵，尽情享受我们的冒险吧。第23课，我正在考虑参观一个沿海城镇。嘿，安娜。我一直在考虑去旅行，这听起来很刺激。你想去哪里？你好 ，John， 我正在考虑参观一个沿海城镇。我听说这里很漂亮，还有迷人的海滩。听起来太神奇了，安娜。沿海城镇通常提供轻松而风景如画的度假胜地。你在想哪个具体的城镇？我正在考虑参观一个叫做 Seaside Cove 的小镇，它以其迷人的氛围、风景秀丽的海岸线和充满活力的当地文化而闻名。海边湾听起来像是一个完美的目的地，安娜。我也听说过很多关于它的好消息。你打算什么时候去？我正在考虑下个月的非高峰季节去，这里应该不那么拥挤。我们可以享受更宁静的体验。这是个明智的决定，安娜。在非高峰季节去可以让我们避开人群，并有可能获得更优惠的住宿优惠。绝对可以，约翰。另外，我们将有更好的机会完全沉浸在当地文化中，享受城镇的美景。你有没有研究过海边湾任何我们不应该错过的具体活动或景点？是的，有很多事情要做。我们可以探索海滩，尝试水上运动，参观当地的博物馆，尽情享受新鲜的海鲜。这听起来像是一个很棒的行程，安娜。我对品尝当地的海鲜感到特别兴奋。我听说在沿海城镇很好吃。当然，约翰，我们可以品尝大海的味道，尽情体验沿海生活方式。这将是一次难忘的旅行。我对这次旅行感到非常兴奋，安娜。让我们开始计划我们的住宿和活动吧。我等不及要和你一起探索海边湾了。我也有同样的感觉，约翰。让我们让这次旅行成为现实，创造持久的回忆。这将是一次不可思议的冒险。第24课，我一直在为我们的新产品集思广益一些营销策略。嘿，安娜，我一直在为我们的新产品集思广益一些营销策略。我认为与微型影响者合作会很有效。你好 ，John， 这是个好主意。微型影响者拥有敬业且参与度高的受众，这可以帮助我们更有效地进入目标市场。没错，安娜。他们规模较小，但参与度很高的关注者通常会为他们提出的建议带来更多的真实性和信任度。我同意，约翰。追随者通常认为微型影响者更具相关性和可信度，这可以对我们的品牌认知产生积极影响。
此外，与微型影响者合作使我们能够瞄准特定的利基市场，并吸引更集中的受众。这是一个显著的优势，约翰。通过与符合我们品牌价值观和目标受众的微型影响者合作，我们可以确保我们的信息能引起合适的人的共鸣。还值得考虑的是，与大型网红或名人合作相比，与微型影响者合作可能更具成本效益。绝对可以，约翰。微型影响者往往收取较低的费用，甚至可能对产品交换持开放态度，这使其成为我们营销策略中更经济实惠的选择。另一个好处是，微型影响者的内容参与率通常更高，这意味着我们的产品可能会受到更多的关注，并引起更多的关注。这是个关键点，约翰。更高的参与度意味着更高的知名度，从而提高品牌知名度和潜在的客户转化率。我很高兴我们意见一致，安娜。与微型影响者合作似乎是一种有效的营销策略，可以推广我们的新产品。当然，约翰，让我们开始研究和识别最适合我们品牌的微型影响者。我很高兴看到他们能对我们的营销工作产生影响。第25课，你知道这些景点是否需要入场费吗？嘿，安娜，我一直在调查旅途中我们想去的景点。你知道这些景点是否需要入场费吗？你好 ，John。是的，其中一些人可能需要支付入场费。热门景点通常会收取费用来维护和保护该遗址。这是有道理的，安娜。支付入场费有助于支持景点的维护，并确保游客可以在未来几年内享受这些景点。绝对可以，约翰。重要的是要将这些费用视为我们差旅预算的一部分，并做出相应的计划。你碰巧知道有没有景点提供免费门票或有折扣价吗？是的，某些景点可能有特定的日期或时间提供免费入场或折扣价格，值得查看他们的官方网站或直接与他们联系以获取此类信息。这是个好主意，安娜。利用免费入场或折扣价可以帮助我们在不影响体验的情况下省钱。此外，我们还可以考虑购买景点通行证或城市卡，以折扣价进入多个景点。我没想到，安娜，如果我们计划参观特定区域内的多个景点，那么购买景点通行证可能是一个具有成本效益的选择。没错，约翰。这些通行证通常既方便又省钱，特别是如果我们的行程很紧张，想充分利用我们的时间。感谢你的见解，安娜。重要的是要考虑入场费，并探索不同的选择，以使我们的旅行更加经济实惠。不客气，约翰。提前计划并注意与景点相关的费用，可以帮助我们度过一个准备充分、愉快的旅行。我们一定要研究一下我们想参观的景点的入场费和可用折扣，它将帮助我们相应地计划行程和预算。绝对可以，约翰。通过这样做，我们可以充分利用我们的旅行，并确保我们拥有难忘的经历，而不会出现任何意外。第26课，你注意到这个房间有多开放和宽敞吗？嘿，安娜，你注意到这个房间有多开放和宽敞吗？是的，我有，约翰。我想这是因为窗户很大，天花板很高。
绝对可以，安娜。透过窗户的充足自然光线，营造出一种开放感，让房间感觉更具吸引力。我同意，约翰。自然光可以让空间感觉更大、更明亮，这有助于整体空间的宽敞。高高的天花板也起着重要作用，它们给房间一种宏伟的感觉，营造出一种通风的感觉。没错，约翰。较高的天花板将视线吸引到上方，使房间感觉更加宽敞，并增加了整体开放感。我一直很喜欢具有这些建筑特色的房间，它们对空间的感觉有很大的不同，可以增强整体氛围。我也有同样的感觉，约翰。这些设计元素可以改变房间，使其成为一个更愉快的消磨时光的地方。有趣的是，自然光、大窗户和高高的天花板的组合，如何营造出如此愉快而宽敞的氛围？当然，约翰，这证明了深思熟虑的设计选择会如何影响我们感知和体验空间的方式。我很高兴我们有这样的房间，由于这些元素，它感觉如此开放和宽敞，这确实是一个放松身心的好地方。第27课，我稍后要去杂货店购物。你好，安娜，我待会儿要去杂货店购物，你有什么特别需要的吗？你好 ，John，是的，我们有几件商品已经用完了，我会为你列一个清单。好吧，明白了，我会确保把清单上的所有东西都放进去。谢谢你，约翰。以下是清单：鸡蛋、牛奶、面包和一些新鲜水果和蔬菜。注意，安娜，我一定要去拿那些物品。太棒了！哦，别忘了也去吃点鸡胸肉。当然，安娜，我会把鸡胸肉添加到清单中。回来的时候，你需要帮忙搬杂货吗？那会很有帮助，安娜。我在路上时，我会告诉你，这样你就可以在门口见我。听起来不错，约翰。我随时准备帮你拿行李。谢谢，安娜，感谢你的协助，我很快就会见到你。很期待，约翰。安全购物。第28课，我听说你要开始新的健身习惯。你好，安娜，我听说你要开始新的健身计划了，这是明智之举。你好 ，John，是的，我想优先考虑自己的生命值并保持体型。我相信健康的饮食可以补充我的健身目标。绝对可以，安娜。吃有营养的食物将为你的身体提供最佳表现所需的能量。我计划在膳食中加入更多的水果、蔬菜和瘦肉蛋白。这是个不错的方法，安娜。这些食物富含维生素、矿物质和必需营养素。我还想减少加工食品和含糖饮料的消费，我认为这将产生积极的改变。你说的绝对正确，安娜。减少加工食品和含糖饮料可以改善您的整体健康状况。我很高兴能尝试新的健康食谱，发现不健康零食的美味替代品。这就是精神，安娜。健康饮食不一定很无聊，有很多美味又营养的选择。我很高兴你这么想，约翰。
知道我可以在享受食物的同时，还能做出健康的选择，这真是令人鼓舞。绝对是，安娜。重要的是要采取一种兼顾享受和营养的平衡方法。我很期待这段走向更健康生活方式的旅程，约翰。感谢你的支持。不客气，安娜。我全程为您提供支持，让我们共同为更健康、更幸福的未来而奋斗。第29课，大多数城市都有连接良好的公交或地铁系统。你好，安娜。我一直在考虑不同城市的交通选择。当然，大多数城市都有连接良好的公交或地铁系统，对吧？你好 ，John， 你说的绝对正确。许多城市都拥有高效且连接良好的公交或地铁系统，使居民和游客的通勤变得更加轻松。很高兴知道，安娜。在探索新城市时，有可靠的公共交通选择让人放心。绝对可以，约翰。公共交通可以是一种便捷且经济实惠的出行方式，尤其是在交通繁忙的城市地区。我同意，安娜。使用公共交通工具通常比处理寻找停车位或坐在交通中的麻烦更有效。当然，约翰。此外，使用公共交通工具还可以更加环保，从而减少个人的碳足迹。这是个很好的观点，安娜。重要的是要考虑我们的交通选择对环境的影响。绝对可以，约翰。通过选择公共交通，我们可以为减少城市的拥堵和空气污染做出贡献。我一定会记住的，安娜。当我去新的地方旅行时，我会确保探索可用的公共交通选项。这是一种明智的方法，约翰。公共交通可以为城市提供独特的视角和体验。我很期待，安娜。感谢您强调使用公共交通的好处，这是我在以后的旅行中要优先考虑的事情。不客气，约翰。无论您走到哪里，都可以尽情享受未来的冒险之旅，充分利用公共交通系统，安全旅行。再次感谢你，安娜。感谢你的见解和良好的祝愿，我会确保旅途愉快且可持续发展。第30课，我听说你把绘画当作一种爱好。你好，安娜。我听说你把绘画当作一种爱好，这听起来很迷人。你好 ，John。是的，我最近开始画画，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很棒的创作渠道。太棒了，安娜。探索自己的艺术面可能是一种充实而愉快的体验。确实如此，约翰。我发现通过色彩和笔触来表达自己，既能平静下来，又能起到治疗作用。我明白为什么，安娜。绘画可以让你释放想象力，创造出独一无二的东西。没错，约翰。一块空白的画布能变成一件漂亮的艺术品，真是太神奇了。我以前从未尝试过绘画，但是听到你的经历让我考虑开始自己的艺术之旅。听起来真是太棒了，约翰。绘画可能是放松身心、缓解压力和发现新天赋的好方法。我认为与我平时的日常生活相比，这将是一个令人耳目一新的变化。我可能会尽快试一试。我鼓励你这样做，约翰。你永远不知道自己会发现什么隐藏的天赋。
我很感激你的鼓励，安娜。我将开始收集必要的材料并尝试绘画。这就是精神，约翰。享受这个过程，让你的创造力源源不断。我很高兴看到你的作品。谢谢你，安娜。我期待着探索这个新的爱好，并与大家分享我的艺术之旅。第8课，我正在申请签证。你好，安娜，我正在申请签证。如何查看我的申请状态？你好 John， 要查看你的申请状态，你可以上网或者联系你申请的大使馆或领事馆。上网听起来很方便，我应该使用哪个网站或平台来查看我的申请状态？大使馆或领事馆的网站通常有一个专门的栏目，您可以在其中跟踪您的申请状态，查找签证服务或申请跟踪页面。这是有道理的，安娜。我将访问大使馆或领事馆的网站，并搜索申请跟踪部分。这是个好计划，约翰。找到跟踪部分后，您可能需要输入申请参考号或其他详细信息，才能访问您的状态。我一定要准备好我的申请参考号，安娜。还有其他方法可以查看状态吗？如果您愿意，也可以直接联系大使馆或领事馆，他们将能够为您提供最准确和最新的信息。我会记住的，安娜。很高兴知道我有多种选项可以查看我的申请状态。绝对可以，约翰。随时了解申请进度始终是个好主意。谢谢你的指导，安娜。我会听从你的建议，并跟踪我的签证申请。不客气，约翰。我希望你的申请一切顺利，祝你好运。我很感激，安娜。我会保持积极主动，并密切关注我的申请。